给我来2两上好的大白菜。我们这是西餐厅，只卖猪肉，不卖白菜。那你别他妈开了，这么大个饭店，连个白菜都没有，开什么开？关门吧。哎，妞子，你远点，一会儿把你烤熟了。喊什么喊啊？大惊小怪的，臭包子，看啥看？老子不在乎这几根毛。拔萝卜，我拔萝卜。哎呦哎呦，我拔萝卜。哎呦哎呦，我的个尿哎！嗯，今天这味儿怎么不对呀？嘿嘿，这是给你洗脚的后吗？味儿不对，正常。啊啊！哎呀，你这小子，你是一点心不让我省啊！来，我给你撕下来，好大儿，这下高兴了吧？来吧，笑吧。哎，老头，见我爷爷了吗？我就是你爷爷，在暗号的，天王盖地虎，宝塔镇河妖啊！真是你啊！我以为又把你丢了呢。小朋友，你慢点，别摔倒了。哎，我刚说完你就摔倒了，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一点都不疼。你没事吧，大叔？